我要回台湾啦！暌违将近2年，我将在2024的12月在台湾举办见面会、工作坊和相关的各式活动。如果呢你想来参加或者想来找我聊聊天，邀请你呢到节目的资讯栏中找到各种活动的资讯与报名方式。我们就12月见啦！欢迎收听左边茶水间，照亮你有钱、有爱、有意义的理想转瞬间。Hello， 我是 Zoe， 应该听得出来我有一点鼻音哦。回到台湾之后呢，确实有点感冒了。最近的行程非常的忙碌，但是呢，在忙碌的生活当中，对于生命其实也有一些很棒的体悟。因此，在今天这一集的节目当中呢，想要跟你分享一点我的近况，以及生活中那些我们很少注意，可是却很昂贵的奢侈品。那些呢，会让你觉得自己过得很富裕、很幸福的元素，以及怎么样在生活中多添增一些这样的感受，就是我今天想要分享的主题啦。因此呢，现在就邀请你一起泡杯茶，让我们来聊聊天吧。嗨，这阵子的你过得还好吗？因为我这个月在台湾有很多的活动行程，也有很多感触，所以呢，我想要在这边先花一点时间来跟你做个近况 update。那如果你没有想听近况的话呢，可以在资讯栏中找到其他分享的时间轴。可是如果呢，你12月都刚好在台湾的话，有几个活动真的是非常非常希望你可以一起来参加。第一个呢是12月13号的暖心年末聚，这次的活动呢是设计思考，邀请你呢用最舒服的周五下班时间，晚上7点半到9点半，一起来设计你的未来梦想版。当天呢，我们选在一间很舒服、可爱、有气氛的咖啡厅，并且呢会用 life coaching 的问题引导，帮助你找到驱动未来行动的力量，重新呢去点燃你对生活的热情。然后呢会教你怎么样把愿景变得更清晰，把未来的可能性具象化。让你的每个愿景更靠近现实。所以呢，如果你对于设计思考或者是梦想版或者是轻松舒服的小剧感兴趣，就欢迎你来参加这一场活动。那第二个呢是在12月15号的左边茶水间大型粉丝见面会，晚上6点半，一样是在台北市区非常便利捷运站到得了的地方。那这次的活动呢是走一个有趣好笑的路线，所以我们安排了很多现场的一些游戏活动，包含大家呢会一起玩快问快答，考考那些呢茶水间铁粉才可能知道的问题，答对了还会有超级福利跟实体小礼，也会有一些互动的环节，邀请你一起上台玩耍互动。那当然也有我自己个人的分享，包含你一直很想听的沉浮实验、自我觉察、理想生活和内在探索道路上的一些所学跟收获。所以如果你喜欢热闹的场合，也想要一起来聚一聚，这个活动呢是开放给所有大众的。你如果想要邀请朋友一起来，双人票呢还会更优惠。所以这次的听众见面会真的就只有这么一场，请好好的把握。那第三个活动呢是在12月19号的主题式讲座，它是星期四晚上7点，我跟女力学院的校长 S 姐一起合办了一个非常有料的主题，叫做年度目标不留标，拒绝重复而且无效的目标设定，帮助你有效解决目标执行的无动力还有无意义感。所以如果说你发现自己的目标设定经常流于形式，或者是目标执行不久，可能2-3个月之后就失去当初的那个动力，甚至对于目标的执行经常出现那种很强烈的无意义感，就是再多的目标再多的计划你都依然感到很迷惘没有方向，哇，那这场讲座呢，我相信你肯定会非常的有收获。因为在这场讲座当中呢，我会分享我从来都没有在外头讲过的独创PCV 法则，这可以有效帮助你去看见自己现在目标规划的盲点，去厘清你真正在追求的那个核心价值还有内在意义。然后我们会在现场实作调整
当前年度规划所犯的错误，甚至呢帮助你重拾你的生活动力，获得可立即实作的 takeaway。 你在讲座当中呢可以认识动力脱节、目标流标的真正原因，去学习目标设定还有行动设定的差异，去了解无意义感它的底层逻辑是什么，更能够去探索你真正在追求的核心价值。所以这场活动其实特别适合给爱学习而且喜欢有明确主题的你。那这个活动呢一样是有双人同行的优惠，所以非常邀请你直接带朋友一起前来。那以上的这些活动资讯呢你都可以在这集的资讯栏中找到。所以12月13、15、19这三天很重要哦，因为这三天就是我所有在台湾的公开活动，没有别场了，时间真的不够，不好意思。不过呢如果你是 Dream to Go 或者是 Burn Your Life 的学生，我们呢一样在12月14跟12月15都有内部的活动，所以请记得一定要把握这个时间，查看你的社团还有 email 的资料，来赶快参加跟报名。这一趟因为时间真的不多，所以一下子就排满了，而且就好像我又把自己逼得太要说玩得太疯吗，可能也是行程排得太满，或者是水土不服，天气刚好变冷等等之类的，就觉得哇身体好像也都还在适应，蛮容易感冒的。但是呢其中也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就是其实我是11月中旬就回来了，但是我所有的工作活动呢都是排在12月，那当然相对就会比较紧凑一点。可是11月这两周的时间，我就是希望可以好好的陪伴家人，陪伴朋友。那之所以会这么安排，真的是因为我以前啊只要一回来就会整个工作模式赚钱模式上升，所以到最后呢朋友跟家人的时间都变得好少，我就也一直在思考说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也许是因为我真的很难得回台湾，所以活动跟录音都一定要趁这个时间约好约满，但是我也意识到说这其实也间接的说明了我认为家人可以等，工作不能等，那我可能又再次的让家人还有朋友去捡我工作剩下的时间。其实就客观的角度来说，这样的行为应该是蛮常见的，我们真的呢很容易因为要加班，因为工作上需要什么，所以就先把家人朋友的位置顺序往后排。那这也不是有什么错，可是这对我来说就是一个非常有趣的社会现象啊，跟自我观察。因为在美国这8年的时光，我每一次回来呢都深深的觉得啊天哪，这样子安排行程其实有点后悔耶，应该要排多一点时间跟朋友相处的。然后每一次回到台湾又做了一模一样就是让工作优先的事情。几年下来呢，我就不断的观察到这种行为重复出现的一个惯性模式，所以这一次呢我就突然之间觉得说我应该要有所作为，我应该要让这一次有所不同。因为呢我开始意识到这个行为它背后的影响其实真的不单单只是时间上更少跟家人相聚，而是我透过这个行为不断的在对我的潜意识灌输一个讯息，就是我的私生活不重要，我的个人需求可以被牺牲或者是被忽略。那现在的我感受到这其实才是破坏力更强的影响。你就想想看哦，如果你的潜意识不断地接受到这样子的讯息，你的私生活不重要，你的个人需求不重要，那某种程度上来说，这其实就也略带了点我不重要的暗示，对吧？可是其实这就成为最最最吊诡的地方了，因为你拼命想要工作，你拼命想要去获得或者是传达的讯息，说到底啊，其实不就是我很重要吗？我赚很多钱，我很重要，我够有名，我很重要，我的工作表现很好，主管可以信任我，老板呢可以多提拔我，这样呢我就更重要。所以任何从表意识展现出来的追求，很可能都是你潜意识中认为自己没有的、不够的。看见了这一点之后呢，我觉得其实挺
震撼的，就有一种哇，自己的自我觉察能力好像终于从冰山的表层可以渗透进，就是海水面底下的冰山的感觉。因此呢，今天我也整理了几种表面上看起来其实稀松平常，可是其实底层藏了很多重要讯息的生活元素。我相信呢，在生活当中多增添这些元素，其实不只能够让你感到更踏实更平静，甚至呢可以让你感到自己很富裕很富足。那现在我们就一起来聊聊它们是什么以及为什么。第一个，我称它为 slow morning，步调很慢的早晨。那其实放慢步调的生活本身就是一件蛮奢侈的事情，那种悠悠哉哉轻轻松松闲闲没事的感觉，不是一种无所事事或者是游手好闲的意思哦。我觉得放慢步调它是一种非常优雅非常自信的表现，我不急不徐的在那边慢慢泡咖啡吃早餐，我悠然而且恣意的听个音乐啊，做个早操，它其实真的不单单只是给你的生活增添情趣，或者是给自己设计什么早晨仪式而已。我觉得这个 slow morning movement 它其实是你在对你的潜意识传递一个非常非常非常重要的讯息，就是早安，我的生活开始了，我的生活现在开始了。它象征着一种从黑夜睡眠当中醒来，就是那种很春光明媚啊，很绿意盎然，很生气勃勃的感受。即便呢你的外在世界可能是一个乌烟瘴气的大雨天，我觉得那都不重要哦。重点呢是你的内在的花园，其实它也像是刚醒来一样啊，它需要一些阳光的温暖的滋养去启动你内在能量的运转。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会说哦，一个人没有醒他死气沉沉，其实就是气啊，我们在讲的是那个气。你给自己一个舒服的 slow morning， 它不是一个什么多厉害的贵妇行程，其实它是一个很基本的运气行程。你就是正在运你的气，你知道吗？你正在运行和调节你内在的气，让你的内在知道说哇，我的一天开启了，我的生活开启了。同样的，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会说自己每天上班下班像是机器人一样，日复一日呢没有生活感，很大一部分的原因就是因为他们的内在没有气血，没有能量的流通，所以他会感受不到自己有在过生活，就只是在过日子。我觉得这两个是有非常大的差别哦。过日子其实就是让时间过了而已，可是过生活是要让你这个活生生的生命有活的感觉。你想想看，你上一次很有活的那个感觉是什么时候的事情呢？那个活的感觉啊，是需要靠你非常有意识的去启动它跟连接它。对现代人来说，我们真的太习惯于过日子，要不是这样啊，其实我觉得我们不需要用什么慢活运动来帮助我们找回生活感。所以想要生活感，其实也并非只能靠来个慢慢的早晨才能获得。但我觉得对我来说，一早起床真的有一种光芒乍现的感受，它不只是在唤醒我内在的气息，也因为慢慢的享受的去让我的潜意识知道说，哎，早安，我开始活了，我的生活开始活了。我觉得这才是 slow morning 最重要的精神吧。那第二个要分享的是 a quiet mind， 宁静的心。其实静心这件事情，我相信长期在收听茶水间的你应该是蛮熟悉的，透过冥想啊、运动啊、打坐啊、书写，就是各种方式，你都可以让你的思绪静下来，让心静下来。然而要做到静心，其实会需要先放下脑中的思绪。那许多人会以为放下脑中的思绪是不要想东西，完全不是哦。我觉得大脑其实就是一个思想的机器，你叫它不要想，就有点是叫你自己不要呼吸。因此放下
只是要你不去抓着它，不要被它牵着鼻子走，它就是像云朵一样，你抓得再紧都没有用。你慢慢的让自己可以跟思绪抽离之后，静心就变得更容易。所以静心跟思绪混不混乱其实没有关系，而且也不会互相冲突哦。你的思绪是可以非常杂乱，点子很多的，可是你就只是需要像旁观者一样看着它，而不是在思绪里面或者是成为思想，那你静心就会变得更自然。那我为什么会说静心是一件很奢侈的事呢？因为以现代人的生活习惯来说，它确实不容易，它甚至是一种蛮神圣的行为。能够静心啊，就表示能够与心同在。与心同在是一件很了不起的大事，它让你的内在知道说，你不仅 care 它，支持他，你还愿意跟他共处一室，这其实是一种非常精神层次的满足跟丰盛，因为你会获得一些你在其他地方是根本不可能获得的礼物。像是什么呢？你可能会有机会读取到一些你的直觉、灵感、智慧、召唤，还有一些内在的指引。所以想想看哦，这个是你花再多钱或者是用尽各种方法可能都不太能从外在去取得的宝贵资源。那当你有能力去获取这些资源的时候，你就会真的觉得自己的富有程度大爆棚，千金难买早知道。其实这些内在智慧跟直觉就如同那个早知道。所以我觉得静心它真的不只是有益身心健康，它还会让我们有一种真正很富有很富裕的感受，是一种言语上很难形容的感受。另外还有一点是，经常连接宁静的心会有助于你跟自我的关系的提升，因为唯有你有意愿走入这个一层又一层最里面的这个密室，并且不畏辛苦的排除思绪的诱惑，你才能感受到宁静的心嘛。因此当你经常这么做，也会让你的内心知道说，啊，原来我是重要的，原来你是重视我的，跟我连结对你来说是重要的。传递出这样的讯息，真的有助于你提升你跟自己的关系，因为只有爱才会让你对走入内心的这件事情这么坚持，而且不离不弃，是吧？那第三个要分享的是 enjoy， 也就是享受跟享乐。现代人其实在娱乐上面的刺激非常多，但值得探讨的是娱乐跟玩乐的这些底层的心态。有些人的玩乐旅游呢，是一种报复型的心态，例如说一整天工作真的好累，好想耍废充电追个剧这样子，或者是已经辛苦好久了，所以好想要犒赏自己出国玩啊，买点东西做点娱乐消遣。那其实一样，我觉得这些事情都没有错，它就只是很有趣。它有趣的地方就是在于，当你在玩乐的时候，你所传递的隐藏讯息是什么。如果你是报复性旅游，你所传递的讯息就是我很辛苦，我平常很累，我想要放松度假，而且我想要体验被服侍的感觉。这真的是最好玩的地方，因为你想想看，什么样的人会有这种我好累所以我想放松被服侍的心态呢？你觉得一个真正有钱的人，或者是一个生活本来就轻松自在的人，会传递这样子的讯息吗？应该不会，对吧？所以到了这边，你可能也发现它逻辑上的一些谬误。我们其实一直在说，要改变一个习惯，需要先从身份认同上达到根本的转换。不是说赚到钱然后你变成有钱人，而是反过来，你需要先成为一个有钱的人，钱才会被吸引过来。我知道虽然这个解释有点粗糙，但是它是非常类似的道理哦。就是你不断的在这种表层的行为当中去暗示你的潜意识，你是一个怎么样的人。除了报复旅行之外，它还有一种是无限等待的行为，也就是永远不玩乐，或者是一定要等到什么达成了才会觉得好像可以去玩。等到钱存得够多了，等到孩子毕业了，等到退休了，等等等。那同样的，你的做法是什么其实都不是重点，
重点呢是在于你无形之中所传递的讯息，也就是我要等到一切更安全更放心时我才能去旅行。那你有发现吗？它其实就真的是变相的在说明，所以我现在不安全啊，我现在不够放心，我现在还不行。逻辑上的谬误就是，你认为旅游享乐是一件你要够安全才能去做的事，但事实上，享受这回事真的是只会出现在一个有安全感的人的身上。意思就是说，享受是一个让你的内心知道你其实没事，你其实很安全的行为，你真的是不必砸大钱或者是出国买什么名牌包，数量跟质量在这边都不是重点，重要的是那个我其实挺安全的暗示。一个孩子呢是在有安全感的情况之下才会更放心的去玩嘛，那真正的享乐呢也只会出现在自在的氛围当中，你不可能在一个不自在的氛围当中玩得尽兴的。所以你想要更自在，其实并不是透过累积钱或者是各种身外事物，而是你愿意在生活当中创造一些享受玩乐的元素，才能随之创造出自在的成分。自在的成分在你的身上变多了，安全感的氛围也会跟着浮现跟凸显。所以 enjoy your life 这件事情我们很常听，可是有一些人其实会很厌恶，可是我觉得它真的不是奢侈的作为，就是它跟奢不奢侈真的没有关系，它不是什么有钱人限定或者是及时行乐的不负责任行为。我觉得 enjoy your life 是一个很基本也是必要的，因为比起作为，它真的更像是一种心境跟意愿。例如说呢，我回台湾这一趟就跟我爸妈聊了蛮多的，那他们就说其实小时候真的家里蛮拮据，没什么钱，可是他们就是爱玩，所以家里就一台小小的车，那每个礼拜呢都喜欢出去兜风吃点好的。那兜风啊可以只是免费行程随便绕绕，吃点好的也可以只是夜市路边摊的小吃，因为它真的就只是一种心态，一种生活虽苦但我们自在的信念。所以很多听众会来问我说，诶，这种抽象的概念啊，就是信念它究竟是怎么来的？其实它真的就是在你的成长环境当中的价值观去形塑而来的。因为你可能也会遇过，他们家其实并不是说真的很贫穷，可是却过得很刻苦，甚至厌恶享乐的家庭。那这样的孩子所接收到的讯息，就是一种生活不能自在欢乐的讯息。那你想想哦，什么样的家庭会是不能自在欢乐的家庭呢？其实就是无法提供安全感的家庭，是吧？所以说到底，我觉得 enjoy your life 这件事情，它真的不是玩乐层次而已，它其实是一种安全感的建立。只有够安全够自在的人，只有够安全够自在的内在小孩，他才能去玩，他才会去玩。所以玩不是表面上的玩哦，是帮助你的内在知道其实你没事，你可以玩，你是安全的。那既然说到了家庭，就也带到我最后一个分享，也就是 a house full of love， 一个充满爱的家庭。其实长大之后才会发现呢，父母的相爱或者是不相爱，对一个孩子来说的影响真的是比想象中还要深远的。过去呢，有一些家庭观念会发现父母其实不和，可是可能为了孩子就是咬牙撑着。那以前呢会觉得，这么做是一种负责任的美德，可是现在会觉得其实这样所传递出的讯息对孩子来说的伤害更大，因为小朋友都很聪明啦，家里有没有爱的氛围，小朋友嘴上不说也都感觉得到。久了之后呢，他或许会认为，这就是一个家的模样，爱情的模样，爱就是牺牲自己得过且过，那家就是貌合神离委曲求全。感觉呢，这其实都并非家长的本意，可是却也真真实实的存在在空气中，就是这些隐藏的讯息。所以你以为这么做是牺牲小我完成大我，可是这样所造成的伤害可能真的是更大跟更深远的。那
我在这边想要特别说明哦，所谓的家呀，不见得是夫妻制的这种单位而已。我之所以用 a house full of love 而不是 a family， 就是因为我在讲的不是家庭，而是住所。它是一个充满爱的居所，一个充满爱的空间。这样子的住所里面的住户是谁都可以，真的，你可以是五个室友啊一起分租的公寓，你也可以呢是住着你内在小孩的心房，是什么都可以。甚至更多时候我会鼓励你找到最小单位的住所，其实也就是你内在的那个神圣空间嘛，你的心房。如果那个房间可以充满爱，它所传递出的讯息，所散发出的气场都是很不同的。那要怎么样让你的心房充满爱呢？怎么让这个 house full of love？方法其实就是内功跟外功，你需要很刻意而且主动的去断开有毒的关系，调理没有爱或者是互相伤害的人际感情、职场、友谊、亲密的、亲子的都一样。甚至讲到更形而上一点，我们现在讲的都是人跟人，你也可以看一下人跟事、人跟物，就是你对待一件事情或者是这件事情对待你的方式，你对你的宠物、植物，甚至是没有生命的物体，例如说你的钱包、你的枕头，就是彼此之间的关系是一种什么样的关系呢？你是跟他非常单纯的工具关系，还是你会感谢他们为你带来好运、为你带来温暖呢？大部分的人可能会因为自己的原生家庭就觉得自己没有爱的能力，渴望体验真爱，可是又无法给出真爱。那我在这边呢，想要给一个新的观点哦。有一句英文是说 The amount of pressure you put on me is never greater than the amount you put on yourself. 其实他就是在说，当你遇到一个人，他对你非常的刻薄，非常的严厉，其实他给你的啊，绝对比不上他给他自己的压力来的更多。遇到一个很机车的人，一般而言你看到的就是他有多难搞，但反过来说，他可能真的就是长时间的被这么难搞的他人或者是自己给对待着。你在他的身上渴求温柔，就像是你去一间店点了一个没有卖的商品，人通常呢是需要体验过、感受过才能去爱、去体谅、去包容、去同理。像我这次回台湾呢，私下就跟朋友聊了蛮多像是原生家庭的议题，朋友们可能就会分享自己的爸妈啊，表达爱的方式非常不讨喜，甚至会令人厌恶。可是换个角度想哦，爸妈本身是不是也是从小被这样对待着，甚至更夸张的对待，他承受的是不是比你现在在承受的还更多呢？所以有些人会说，回头去爱自己的原生家庭，知道他们都已经尽力了。有的人会觉得啊，完全没有感受到父母有想要沟通或者是想要努力啊。可是他的尽力其实是建立在以他的生命与经验标准上的。所以你渴望的温柔，你渴望的爱，他可能真的从来都没有体验过，而或许你是可以转个念，成为那个先去爱的人，成为这个 house 的领导人。所以以上呢就是我今天的分享啦。我觉得自己在这段时间可能是沉浮实验吧，或者是自我觉察的一些能力上面确实有蛮深刻的提升，就是真的有一种所有的外在事物都一样，可是因为我变了，所以我看出去的世界也都变了。因此啊，很希望今天的内容有带给你一些收获跟启发。我觉得更多的话我们就留在听众见面会一起聊好了。所以这个活动是12月15号，请你一定一定要来参加哦。我知道报名的时间非常的仓促，但就包容一下。那假设呢你还有任何的想法或者是问题，也非常欢迎你呢就是直接到我的 Apple Podcast 或者是各大平台上面分享你的想法或者是寄信给我们。希望呢你可以为这个节目留下5星评价。那在留言的时候呢，记得告诉我你现在正在收听的是这一集的内容。也希望呢你可以按下订阅，并且把这集节目分享给身边你认为会有需要或者是重要的人。别忘了，你的人生可以有钱、有爱、有意义。你是你人生的负责人，你有权利也有能力
去过你真正热爱的人生。我们下次见咯。